1987年的正月份开始，当时乡的东安绿林学习中心就甲长庚大学来配合，推动健康促进、甲卫教宣导等等的活动。经过这一年外相处，现在师大甲这群学生感情是相当的好，袂输一家伙啊共款。对此，学生囡仔表示，从一开始，大家拢真亲分、真避暑，甲大已经变甲亲像亲人共款。看到阿公阿嬷一天比一天健康快乐，也互因感觉真有成就感。当时乡东安社区的长辈每一个拢满面笑容，每礼拜二是因上其他的日子，因为长庚科技大学的学生会来替因上课，带因活动身躯和各种健康促进的活动。上课上趣味，都叫咱咧为这人啊足足心实个啊，足水个啊啊。唔捌啦，未晓啦，唔捌啦。甲来遮走咧为这啊，哈啦，有趣味，食心实哈。来这段时间哦，学了足好个，吼，啊，个人哦，身体佮足健康个，啊，个吼，啥物嘛，敢若像靠记忆较好。因为东安社区的长辈和长庚科技大学对1987年就开始配合办理健康促进的课程，时间一久，大家斗阵就亲像朋友共款。对学生来讲，那课程佫较好带，也当达成促进健康的目的。然后我们这次主要的目的啊，主要是要来偏乡，然后我们可以来带一些活动，然后可以促进，可以顺便关怀老人家，然后可以增进他们活动，让他们运动这样子。我们就是一开始就是会先跟他们热络一下，之后再带一些比较活泼的活动去带动他们气氛，这样，所以他们原本的不太跟我们互动，然后到现在变得比较愿意跟我们做一些互动。观察到长辈们的改变。对，就是长辈们就是越来越活泼。现在绿林中心也推出因家己的新制服，除了让长辈互相更加团结，顶冠也有印着阮厝伫东安，增加因对家己家乡的认同。想把全部的人就是。老宝贝当成是一家人，然后以我们同安成为一个大家庭就对了，然后就设计这个 logo 温楚店同安，然后让大家有一份向心力，然后为这个家乡付出更多。绿林中心要推办成功，除了课程的设计要真用心，长辈是不是接受认真投入来学习也是一个重点。有原来的少年人加上认真的长辈，相信一定会当达到健康促进的效果。记者陈建华采访报道。